女人看向正在帮忙的好友，抓起绳子一拉，眼看梯子要倒，派来迅速抓着水晶灯。原以为得救了，谁知道意外突发。醒来的泰莱还不知道，面前这个亲如家人的闺蜜就是罪魁祸首。在昏迷期间，她做了一个梦，梦到一个叫五十号的人，他在荒废的屋子里学习各种杀人技巧，不停和别人搏斗厮杀，最后一群狗向他扑过来。泰莱从梦里惊醒，回到家，他看着自身身上的疤痕，默默换了一件衣服，看着耳朵的缺陷，默默换了一个发型。梦里那个人是谁？是他自己吗？是15年前没失忆的他吗？可他没能深究，因为庆功派对就要开始了。老公在贤和兄弟的公司开发了一种晶片，竟然将一只黑猩猩的智慧提高到120，直接打败了世界第一的选手，成功吃鸡，这让发布会大获全胜。没想到的是，闺蜜这么大胆，竟背着众人和兄弟搅在了一起。海秀在电视台兢兢业业加班，丝毫没发现自己的丈夫在家里偷吃。这时她收到了一个快递，里面只有一张照片，事关父亲的死亡真相。海秀马上让人去调查，当他提前回到家，发现地板有瓶碎掉的酒，自己床上乱七八糟，浴室还有声音。单纯的他只以为丈夫在洗澡，哪知道浴室里不止丈夫，还有他的情人。闺蜜气死了，为什么这个有精神病的女人是正宫，能光明正大在兄弟身边，自己只能做三耳，偷偷摸摸见不得光。她故意把一只耳环留下，明晃晃告诉海秀，你丈夫刚刚和我在一起。闺蜜一脸幸福，海秀却一脸沉默，心事重重的样子怎么盖都盖不住。아까누구집에왔었어？面对妻子的质问，兄弟直接恶人先告状。넌또기자레이더에뭐가잡혔니？夫妻俩吵了起来，罪魁祸首却暗地沾沾自喜。海秀回到家还是没忍住，又跟丈夫大吵一架。谁知道她不仅没心虚收敛，还直接开车出去找闺蜜。丈夫的背叛不断刺激着海秀，父亲的死亡片段又重新记起来，抑郁症瞬间发作，拿起碎玻璃就想戳进手臂。幸好隔壁的泰莱发现不对劲，及时赶到，阻止了悲剧的发生。第二天清醒过来的海秀得到消息，那个快递的一切信息都是假的，唯一的线索就是精神病院。泰莱在旁边看着照片，这不就是他梦里的女人？为了搞清楚真相，他决定跟着一起去，可大门还没进，他就被一件衣服吸引走了。笼子里关着他梦里的狼狗，在隐秘的角落有一扇锈迹斑斑的铁门，当他看到旁边的石像时，手不自觉地伸过去，里面的一切就跟自己的梦一样。在镜子里，他看见了50号，一些片段再次浮现，泰莱终于肯定那是自己的记忆，他就是50号。